朱超、贝吉塔决战格兰诺拉，究竟鹿死谁手？随着贝吉塔战斗力不断增强，格兰诺拉的实力也被逼了出来，同时他也与赛亚人一样，可以越战越强。一开始有着巨大优势的贝吉塔似乎再次落于下风，但并不代表着王子一定会输。贝吉塔之所以只是硬抗伤害，目的就是为了变得更强。不过随着贝吉塔的伤势逐渐加重，贝吉塔开始考虑新的战术，否则也会迎来败北的命运。那么他与格兰诺拉究竟谁能获胜呢？虽然赛亚人号称战斗民族，但纵观整个宇宙来看，他们不可能永远保持霸主地位，强大的种族也不在少数。就拿格兰诺拉来说，他们就是非常强大的，只不过没有赛亚人那么喜欢战斗，导致没有过高的战斗力。随着战斗经验不断丰富，格兰诺拉也开始突破界限，这股力量已经超越了神龙赋予他的宇宙最强，由此可见他们的潜力或许并不输于赛亚人。不少人都认为贝吉塔会因此战败，但他们的战斗还远远没有结束。王子现在也顾不上武德不武德或者赛亚人尊严什么的，肯定会使用仙豆恢复体力再开始新的战斗，毕竟布罗利之时王子就已经这样做了。恢复体力之后，王子的战斗力还会再次提升，而且会避开格兰诺拉的攻击，同样也可以在战斗中成长，他的成长速度肯定会比格莱诺拉更快。相对于战斗经验来说，王子的经验要比格莱诺拉多太多了。虽然他可以学习到贝吉塔的战斗经验，但想成为一个顶级的高手，一场战斗是无法完成的。这场最强之战的巅峰对决将会比想象中的更加激烈，同时王子与格莱诺拉都会得到成长。尽管贝吉塔目前稍微有些弱势，但他注定会在这场战斗中取得胜利，这点似乎无法改变，这也是大家对贝吉塔的期待。如此精彩的战斗，悟空是无法参与了，毕竟他还处于残血状态，根据目前的情况来看，仙豆似乎没有带。官方虽然没有发布之后的剧情，但是凭借猜测也有个七七八八了。格兰诺拉并不是什么坏人，只是被复仇之心蒙蔽了双眼。目前单靠悟空与贝吉塔的嘴遁之术是不可能成功的，格兰诺拉也不相信他们会是正义的战士，只有事实摆在眼前才会相信。根据现在的情况来看，只有格兰诺拉战败，再加上西塔军团的最强战士登场，同时西塔军团再送上一波助攻，才能彻底改变格兰诺拉对赛亚人的看法。这个强大的战士将会再次震惊他们三位，届时三大强者将联手作战，面对这个最强的战士，他们将会吃更多的苦头。你喜欢这个视频吗？谢谢您一直关注并支持咕咕动漫频道，希望您能有一些放松和娱乐的时刻，分享出去让更多人知道吧，并且不要忘了留下一个喜欢，订阅我。再见。